我们还有一位大神级，是来自于 KKBOX 的 OK 啦，因为大家在社群应该都蛮熟悉这个人口，今天也是非常的荣幸。交给那个 Fokin 的大大，喂，大家掌声鼓励一下。我要问一下，现在 iOS 9出来啦，那有没有？玩错了。好，有谁开始在做 iOS 9 App 的？没有人吗？好，2个月后你就面对它了，告诉你很可怕。好，然后iOS 9主要最大的差别呢，我面对到的问题主要是它现在所有的连线呢，它都只支援 HTTPS。只要是 HTTP 的连线的话，不管你是 SURL connection 或 SURL session， 你都会获得一个 error， 然后没有 response， 很难过，对不对？那解法很简单啦，就是你去加一个plist 里面去加一个 flag。够大了吧？好，这个就是呢，它的这个东西叫做 App Transport Security。那你去加上去说这个 dictionary， 然后里面它说 allow 说 low， 然后把它 yes。那这个东西呢，要用那个 Xcode 7，你才可以加进去。那它现在因为蛮新的功能，所以说呢，它现在去打这个 Amex 开头的东西，它不会出来的，所以要自己把它这个 key 啊逼上去的，它才可以成功过你的那个 API。那正常来说的话，Apple 比较希望你说建立一个白名单，你用到所有的那个 domain 啊，就把它建立一个白名单加进去。那我这个做法是比较懒惰的做法，是全部都允许。因为我最后的 App 里面，它有很多 third party framework， 那它有时候包在 App 里面，那你不知道它聊哪里去，那你就把它加进去。好，我今天讲的东西其实这只是一个开场而已。好，刚刚那个小刚有说到，test 很重要嘛。那 test 刚刚是没有人做，对不对？好，我跟你讲，就是一般我们测试的时候呢，会测3个东西，比如可能2个。那3个东西呢，我们现在来测的东西，第一个是 API， 就是 API 讲好的东西，如果我们要到 spec 上面传回来的话，那我们会吐个 error 出来。那吐个 error 可能寄信给作者啊，或者推给我说，你告诉这个东西是错的，那没有办法再去执行，再去把它爬出来。那第二个的话是我们自己本身 module， 这个 module 的话呢，就是跟 API 有关，然后一些资料以后，那我们正确把执行，正确把它爬出来，或是正确的转换出你要的格式。那第3个东西呢，也就是我们现在要讲的叫做 UI test， 这是 Xcode 7啊它点进来的东西。那之前的话是我们比较会用一些 UI automator 或者 key 这样子来做。那现在 Xcode 7的话，它进来，那它会怎么跑嘞？那其实跟刚刚小刚做的一模一样，就是你比如它测试以后嘛，这是iOS 9模拟器，所以打开的时候会跑的苹果 logo 跟都不太一样哦。有没有打广告打那么凶？它就是去每个 test 去跑一下。那这边只有3个 test 而已，那它怎么做嘞？它这个 app 呢，其实就是一个很简单的，它有3个 cell， 第一个按下去下一个 view。那下一个 view 呢，中间会有一个 label 写 detail。那第2个呢是秀一个 pop over， 第3个是 action sheet， 然后 OK。那我们在做这种 UI test 的时候，我们必须要指定一个东西叫做 accessibility， 就是你要告诉判断说我们现在在哪个 view， 哪一个 controller， 那还知道说显示东西是对的，所以我们要先看一下有没有写法。这个 accessibility 啊，事实上是
对于盲人在用的，是 Apple 它内建的功能的东西。如果你看 Voice Over，那你去按它的时候，我们就会你按那个元件，然后它的 UI 系列 UI button 啊，或者是 UI View 或者 UI Bar 这种东西 ，UI Sale、KOQ Sale、Version Sale， 它都会念出来这个设的 identify。那我们在测试的时候呢，你要告诉他说，现在按到的东西是哪一个？比如说一堆 Sale， 可是呢，我们按到某个 Sale， 它的 identify 是什么？它会找到。所以我们要指定 identify 是什么东西，然后我们在测试的时候，才是看它的值是怎么样的东西。所以呢，我们要指定的这个table， 它的这个 controller 的名字，然后还有下一页这个controller 的名字。好，然后设定一些 title 啊，然后这边也设了个 security， 原本的叫做 view controller， 然后下一个叫做 detail view controller。那就可以来写 test 了。你要测了 UI 元件的那个 identify 都测完了以后，你就可以来写 UI test 了。那我刚刚说过啦，第一个就是要看，那全部都是 Swift 写的啦，这是别人的 sample code。那我想说别人写好就不用写嘛，要多办。首先呢，我们要知道呢这边的 sale， 然后第一个叫做 detail 就好说了嘛，所以你去找它的这个 table 里面的。用这个 key 去找它，然后点下去，点进去以后呢，是不是进去一个它的画面上面的这个 detail label？ 有这个 label 吗？有，好，结束。就好像进去正确的语法多了，这是一个 UI 测试。那第二个的话也是一样，进去按了以后，然后有 pop over， 够大吗？对。有 pop over， 有的话 I'm OK， 然后呢，我可以结束这个。那比较特别的地方是啊，这两行感觉上好像写反，对不对？因为你要先按 OK， 然后让它消失，然后再看它是不是存在，这原来写反的。可是这样这样写没有错，因为它反过来的话，它会那个 build fail。我猜感觉有点像这个 Apple 的 bug 啊，不过我们在用 Tidance 啊。如果不行的话，我们就亮起好了。然后第三个的话也是 Action Sheet， 那按出来以后有没有那个 Action Sheet 的 label？ 这边它的 label 有 OK， 哦不是，对，有没有 Action Sheet？ 那当然我们也可以做一些奇怪的事情，比如说让它去跑个5次，一次测不够，你多测几次。所以我们去跑它的 test 的时候，它就会逼它一直跑。那 test 的话，其实有跑过的人啊，就知道旁边会有一个那个 test 测试的地方，它有点小白，它就跟你说，你的测试是在跑还是跑完了，还是跑 fail 了这样子。那一般来说，我们跑测试啊，都会配合一些 CI， 让它每天什么1小时之中跑一跑，然后跑完以后呢，如果跑 fail 的话，然后会告诉原作者寄信啊，或者丢什么 Slack 啊，然后Mac 跟 Facebook 的东西，不是要丢 Slack 啊，然后跟他说我们现在坏掉了，又坏掉了，然后坏在什么地方这样子。好，那关于测试的问题，没有吗？好，就这样。这是目前最新的那个 UI testing 的写法，大家赶快学。之后可是学完以后，你发现啊，没什么用，只是UI而已啊。大部分的人 bug 都是靠客户来测试啊，就客户坏掉怎么这样子，就坏掉了。怎么了？拍照流程看一下测什么东西啊？看有没有，看你拍完，因为我们所有的按钮 UI 按钮可以按的东西都可以有一个accessibility 按下去这件事情。那按完以后你都会存起来嘛？存起来，那你就看看你的那个 document 里面有没有这个档案出现啊？应该是这个档案出现而已吧？因为你往那个拍照
要到那个发布到硬体上面、实际上面才可以测。对哦，这个实际有办法测试吗？就是看到好像手机会自己这样动的。因为 Automate 的话，我记得是测实机的嘛。对，然后这个东西我还没有实际上跑过了，因为是上午我才学到的，上午我才玩一下，因为最近有在玩。一开始我们是在做那个 iPad 的 Money Test 的东西，那个我们正在做，然后发现打进去哇，UI 全部毁灭了，人生就这样毁灭了，就可能这个暑假就这样消失了，全部要改那个 UI。好，它会让你去改变你的 setting， 但是你不改啊，为什么要改？我是没遇到啊，我之前升级的时候有遇到。理论上可以，只是因为现在贝塔都很不太稳定，常常不会去。我刚刚在那个刚模拟器的时候按一按，它就是失败的单次。不过这个未来还会遇到的。watch 会是问题吗？对，watch 可以那个UI test。可以啊，好，谢谢 Hockey 的大大。